后你想啊？啊，你莫冤。好啊讲，什么代志好啊讲，莫生气。你讲啥话啦？莫生气啦。啥好早呢？代志好啊讲。讲啥？好早呢？喂，高囡仔你啊，你嘛就陪我怎啊袂款咯？你捌我什么人无？我叫做乌伦啦，阮老爸叫做乌坤啦，都是开往古城借贷代理人啦。安尼你知无？原来这间万华楼吼，拢看本大爷的面子，你咧开啊，你知？放屁！安怎？爱相拍？来，要相拍来，过来。乌公主，大人不计小人过，你万事吼，就看咧我的面子上，怎咧甲伊刷去嘛？哼！母娘，伊也毋赶紧扶乌公主去房间啉烧酒是？是。公主啊，你哪安尼啊歹性地啦？一个酒啉落就要讲遐代志，行，咱来去楼顶。大哥啊，我看遮吼是是非的所在嘛，咱若要啉酒，来去别位啉好嘛。对，大哥，咱行，来去。行。狄公主，请留步。出龙过来，在下过时迎你登门拜访。狄公主，小姐，红姑娘，小姐。洪小姐会去得到什么病呢？是先天性的头风病，头风病。所以伊袂用受刺激，若是受到刺激，就会发生这种现象，实在足可怜的。敢讲无请名医甲医治？有，这尔侪年来，毋知请偌济名医，嘛开袂少钱。伊毋过，就是无法度医治伊这种病。大夫讲，伊是得着绝症，可能活无偌久啊。出入自小细小天老，做出参悟心堪怜。难找花朵低压出情，天道红颜欠公啊病。
着公主，我是想要要求你伫咧这段时间，会用的好好来陪伴阮姑娘，好无？袂用的。狄公主，敢讲你毋肯成全一个将近要死的人唯一的心愿是？心愿。我跟随伊遮尔啊久，伊的个性我真了解。今仔日一看到你的时阵，就有一种真需要你的感觉，所以伊一听到你要走，毋才会昏倒。也毋过我，狄公主，狄公主，小姐，狄公主，小姐，小姐，狄公主咧？狄公主伊伫咧遐。狄公主，放过你。小姐，狄公主已经答应我，暂时无要离开遮，伊要留落来陪伴你。狄公主，是真实的心。我，代理，小姐的意思是要先得到玉鸳鸯，然后才下手。这件代志袂用阁拖落去咯。现在皇上临拜天龙的种子，调征为太子，南清宫的势力哪来哪大？万一难回南清宫，记着提醒下，我一切唔着拢去咯。大人，狄青现在人伫万华楼内面，南清宫迄边的人绝对无可能会知影。万华楼也毋是东墙铁壁，你敢保证讲南清宫人袂当叫狄青信？这小翠，以你的看法，雪峰甲狄青敢会动真情？这，比你毋敢乱讲，也毋过我看小姐对狄青的关心，好亲像是有一点仔较过分。今后你要好好啊监视，随时注意一举一动，甲注意好好，绝对和雪峰甲狄青另会动着真情。对，你去甲雪峰讲，今日之内爱从狄青低调。夜
爬起来咧。来，我互你搁体一下，紧嘞。袂啦，人规工倒咧眠床，倒到我要闷死。你敢是人伫毋好呢？我即摆已经好真济啊！你看，我敢毋是好好的咧？我看你也是坐咧较好。狄公主，我看你这几工，敢若亲像有啥物心事似。我知影你留落来陪我，是因为同情我。其实你真无愿意，对无？我毋是无愿意，其实我是真同情你，因为你我的处境真共款，自细汉就失去亲情甲慈爱，好亲像一只飘泊天涯、无受可归的孤雁。我即摆来边境，是真着急要找找我失散多年的亲人。杨哥，人海茫茫，你是要去倒遐找找咧？就凭阮传家之宝迄只迄个的鸳鸯。迄个个鸳鸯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什么代志？小姐，严大娘讲有一件真要紧的代志要甲你参详，请你去一撮。好。狄公主，我出来去一下。好。何处无芳草，何事可求有此花？天涯何处无芳草，何事可求有此花？伊敢会伫讲我？狄公主，问讲，我袂明白你拄则所讲的迄几句话。狄公主，万花楼是一个藏龙卧虎的所在，这个所在无啥物通好留恋，上好你也是赶紧离开遮。这是安怎讲？你毋免问，万花楼是一个是非之地，你随时都有性命的危险。我要去，我怎么去啦？我怎么去倒去啦？我怎么去啦？我一个月生活拢是靠阮查某囝力量啊！
即摆阮娘啊失踪去，叫我以后是要安怎样？拜托你甲我讲一个啦。你今日来遮是啥物意思？你查某囝林勇去倒位，你哪咧问我？无咯，大娘啊，你娘我伫遮无去，当然你知影下落。拜托你甲我讲者，我求你啦，拜托的啦，拜托的啦。那安尼听你的意思，你今日来遮，毋代表甲我讨人的心。你唔甲讲，我甲你要做，我甲你要做，我甲你要做，我知啊。老爹，假使你查某囝林勇是无伫遮，你毋免找啊。但是我有派人去探听，若有消息，我会甲你联络。我遮有10两银，先摕去用。这袂要紧，收起来。有消息，我会搁甲你联络。你紧转去。哦，真多谢，真多谢。来，各位，已经无代志啊！来，请。歹势吼。拄则因为区老爹一咧讲，有一位叫做林香的姑娘失踪，这到底是啥物代志呢？哎哟，根本就无这个代志。你啊看，即摆清平的世界，要哪有人口会失踪呢？其实啊，迄个林香，伊是甲人偷出来走的。哦。你都毋知哦，伊介着一个专门伫咧做买卖的人，就全咧介走。你敢知影？害得我人财两空哦。哦，原来是安尼。都是。杨大人，我想要请问你一件代志。这个万华楼中，敢无一位叫做柳文娘的人？哦，原来萧大爷，你对伊有兴趣。哦，那我今仔甲叫嘛。哎，唔免，只要有这个人就会用哩。我另工会搁再来。故事。公主啊，原来你是来这伫咧找文娘哦，无怪我安尼四界拢找你无。是吼，我是好姑娘，狄公主是听我的琴声才过来，你若留遮尔啊着急，有你伫的，伊敢走会去？公主，我看你也是扶雪红姑娘倒去伊的房间。伊的病是会阁发作哦。雪红，你的面色怎么会遮歹看呢？是毋是你的病？无啥物啦，只是我感觉头壳有淡薄仔疼。那安尼我请你来转啊。开阳府的小捕头要找我，到底是为什么？敢讲包大人对万华楼的底下有所怀疑心？阮小姐为了要报答你伫这段时间照顾伊的恩情，所以公主你免客气。姑娘，这也无啥物，你何必记伫这个心肝头？有办法这么真碰法，互你所会实在真无好意思啊！公主，
这段时间你为着要照顾我，耽误你找亲，我实在感觉真歹势。粗菜薄酒，不成敬意。来，请。请。狄公子，你这一摆来开封要走找亲情，是恁什么人？是家庙甲姐姐。是灵东甲灵姐。恁分开有偌久啊30多年，毋知因现在流落何方，生死是不明。天下下这么遮大，只好就靠运气了。只要若是有缘分，相信公子甲灵东必有重逢之日。但愿如此。狄公子，常言道，酒能解愁，因然咱就来一个不醉不归。小翠，去将迄罐陈年的红花酒看出来，请狄公子。是。狄公子，这陈年的红花酒是你才有的哦。